大家好，我是车乐哥。咱们的车玻璃时间长出现了齿顿、卡顿、异响、升降缓慢，千万别花钱就是换电机、换升降器，教朋友们一招搞定。咱们升一下它的升降器，朋友们看一下，升到这个位置，它基本上就不上升，但是我们一直让它升，它就不会动，但是可以降。一旦车主说一旦下雨天的话，下雨过后就会出现这种情况。像这种情况呢，不要换升降器，什么也不要换，也不用换它的电机，换下来呢都要几百块钱。但是换过以后，下一次一下雨呢，就会重新出现这种情况。咱们只需要清洗两边这个槽，但是咱们拆下来清洗又很麻烦，教朋友们一个最简单的办法，5秒钟就能搞定。而且呢，有些讲车人呢说是用这种机油标尺，然后在咱们的玻璃滑道两边呢给它捅一捅，或者给里边来点机油，千万别这样做。很容易呢，把咱们中间这个滑道，它是橡胶的，把它时间长，它都变得非常的脆弱，把它给捅破了。另外，这里边如果一旦进入油类的，你不管是机油还是润滑剂之类的，那么后期咱的玻璃会越来越严重，到下一次呢，直接就彻底的不会动了。咱们用到这种标板蜡，就是专门呢用这种皮革上用的，什么牌子都可以啊。我可并不是要给打广告，我把它的名字给它挡着，朋友们看一下怎么样清。我们很多朋友们也懂得在这上面来一些这种润滑剂，但是千万不要在上面打那些机油啊，或者是除臭剂之类的，那一种是油性的，它一旦在里边时间长的话，它就会越来越沉，到时候这两边的槽就彻底的报废。这一种它相对来说是更加是光性的，就时间长也没事。这样喷，有些是把它喷到这个槽子，以为是两边阻挡了玻璃，其实这个不是的。朋友们不用往这两边喷，主要还是两边这个槽，它是夹着这个玻璃的。它喷着的时候，让它往下边流，它越往下边流的越多的，因为它下边呢还有2道槽，玻璃一直到下，全部都通着。现在朋友们看，它很快，轻轻松松的就上来。我离远一点，朋友们看，这再看。现在是不是很轻松？咱们可以把4个门呢都这样给它清一下。另外呢，朋友们一定要记得，过个1-2个月呢，咱们用这种高压气泵给咱们的玻璃槽里边给它冲一下，这样它里边这个沙子包括这个灰尘呢，不会让它形成的过厚，后期呢咱这个玻璃不可能再会出现那种卡顿，就是这样，里边很脏。另外就是咱们的内饰板上或者是工作台上，时间长这个灰尘太厚，咱们清洗完以后呢，可以在标板蜡给它上面这样喷一层，它对于这种皮质的清洗效果和护理效果都是最好的。朋友们看一下，清完以后呢，它变得非常的光滑，也非常的亮丽。清完以后，咱们直接呢拿擦布给它擦干净，这个时候它就像新的一样。不光是新，那么接下来它就不会再吸附很多的灰。等它干完以后，我们手在这么上面呢，摸着是非常的光滑，它的灰都不可能再吸附上去。这种东西主要就是对咱们的玻璃滑道以及呢工作台上还有内饰板上这种皮质进行一个清洗和养护，出来的效果呢就像新的一样，非常的好。咱们车上的很多小故障都是可以借助小窍门来解决的。你比如车上长的这种黑点，很多都是沥青长在上面，咱们用柏油清洗剂喷一遍，泡一会儿，一擦马上就干净。咱们的滑道或者是荷叶这些咯宁咯宁的响，那这些之类的咱们可以用到松动剂，或者是咱们用到机油之类的，给它一个润滑，立马就可以解决。但是朋友们千万不要把这些东西给混搅了，不然的话起不到的好的效果，还会把它给弄坏。如果朋友们觉得有一点点用的话，点赞支持一下，感谢朋友们，再见。